高知识分子
或是接受过高等教育的公司老板，这群白领阶级的人，相较于其他一般的犯罪人，有更多的能力和权力将犯罪事实隐藏起来。因此，贪污犯罪往往不是抓不到，就是掌握不够多的犯罪证据而难以定罪。因此，虽然国家极力的想杜绝犯罪，但没有一个有效的方法的情况底下，贪污犯罪仍有很大的犯罪因素。贪污犯罪虽难以从外部来知悉，但却容易由内部来掌握犯罪事实。核发一个行政处分，通常不是主管一个人说了算，行政流程通常经由数人之手。贪污的犯罪事实也可能不经意的让内部的人知悉，或长官直接命令下属做成不合规定的行政处分。因此，偶有公务员意外的获得贪污的不法资讯。然而现况下，即便获得了贪污的资讯，也必然以进行举报。研究证据显示，若无适当的申诉系统与法律上的保护设计存在时，组织中的人员则倾向于不采取行动对抗不法。从美国实际执行催告的法案后的实证资料也发现，因法律的保护周延，催告文化盛行。但行政学报的访谈资料却发现，现况下公务员对保护保密仍有疑虑，而不敢举报。其不敢举报的原因主要有以下几点：现况下，保护揭露者的法规零星分散于各法条之中，而根据第59期立法院公报指出，这种分散于各法条的综合立法方式缺乏宣示性效力。民众因多非法律专家，当事人往往不清楚是否能被这些法规所保护，进而选择不揭秘，丧失原本所想达成的效果。此外，现况下的证人保护法也存在许多保护的漏洞。证保法在揭秘者通报后到移送检察官前的这段期间，无法有任何的保护。实务上，往往有许多的揭秘者在移交检察官前，身份就已经曝光，而陷于遭到报复的风险之中。自由时报7月底的报道，高雄市消防员徐国尧因检举长官涉嫌贪污，在短短3个月内竟被记了43次申诫，就是在移送前遭到报复的例子。而证人保护法也只适用于最轻本刑3年以上的案件，若是检举长官行政不法或其他3年以下的刑事案件，如伪造文书等，则无法受到证人保护法的保护。台电采购科德瑞公司变压器时，其中5000多具偷工减料，将铜线圈换成铝制的黑心变电器，台电却也验收通过。卫生署在当初美牛来台时，也未依检验规定抽检瘦肉精，严重影响国人健康。这类不法情事，若无内部的知情者出面举报，将很难直接犯罪。因此，我方希望订定内部不法资讯揭露者保护条例，希望对这些勇于站出来的检举人有更实质的帮助。在制度部分，除沿用草案内容规定之外，上增加几项规定：一、若身份曝光，检举人也无意担任本来的工作岗位，政府得以检举人的检举资料提供多大的公益帮助，给予检举人相对应的优退条件或安排转业。二、若身份不慎曝光而遭到上级长官的恶意调职或强制辞退等报复，检举人得以进行申诉。主管机关需负举证责任，这样的处分无不当之处。若申诉未果，检举人也得以提起诉讼，诉讼中的举证责任仍落在主管身上。三、成立保护委员会，统一接受所有通报案件，其职权能视情况主动指派检察官、调查局、政风单位保护检举人的人身安全和处理上述两点保障工作权的任务。我方这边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请本方二辩上台致序。
刚是想要解决你刚前面讲的这个在移交过程中会产生的疏漏，是吗？移交解决了，要不然解决了，你是要做什么？你要做什么？除了他的职权可以统一去指派像我刚所说的调查人员、检察官、社工人员之外，他在这个身份保密的部分也可以做得更专业。怎么更专业？就是现况底下的申诉管道因为太过于零散，然后很多，所以很多时候检举人在这个可能打检举电话的时候，所以这个接电话的可能会不经意的泄露出去。怎么样？在我们成立检举，所以变成所以变成这个，你帮把鸡蛋放同一个篮子，那个篮子就会变比较好嘛？就这个委员会就更不容易泄露嘛？还是这个委员会？就你帮的意思是希望可以做得更专业。好，没关系，你帮签，我们再来看你帮怎么认输，你帮专业，比方说这个贪污严重，比方是用100人有36人这个贿赂，那你帮知道这个贿赂案件其实现况在政府保护法里面，对不对？现况在对贿赂这个违背直播罪而直播在政府。如果说他是三年以上的刑事案件的话是。对，可是这样没有，你不看了这个分发所称刑事案件的贪污罪条例第11条第一项，那第11条第一项第二项就是在讲这个违背职务贿赂，所以。关于你刚讲的他问的就是贿赂问题，你刚讲的就是这个贿赂问题。那其实问题就只在于现况下，他可能在移交的过程中会有这个泄露他的身份，你刚有相关的资料嘛？就到底相关多少人被泄密，然后泄密之后他遭到报复的比例多少？我没有一个实际的统计数字告诉你总共有多少人被泄密。那但是按实际的案例，这就我要看一下。两个，第一个是徐国尧的例子，第二个是何国。那徐国尧的例子，我帮你们，你可以继续拿，你边找我边看，你先边找。因为徐国尧，我记得他有去申诉，然后还是不合原因的原因，是因为他上媒体公开的这个公开爆料，而且不符合申诉。徐国尧，而且你可以边找你直接讲，我不是先说我印象中是这样，万一你可以给我看。好，先看他在三个月内进两大锅六个小锅六个申诫。那个我现在要的资料是他在移交检察官的过程中被泄露的例子，因为你刚刚说有这样的例子，所以才要委员会，他觉得比较不会被泄露，有吗？有类似的案例吗？等我找一下。好吗？你找到我去问别的问题，可以先找哈。那你帮那。身份被泄露之后，你要知道现在的这个根据从公园考纪法施行细则的第15条没有规范啊，就是说你举发重大不法性，你会记大功两字。那大功两字意思，今朝记大功意思就可以，就是升到甲的，他评定你就可以甲的。对，没错。所以在这样，他就有这个符合甲等的其中一项资格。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他不就是可以升等，或者是说可以调往其他职务做更好的待遇，就是跟你刚刚的话要改变制度一样，那这是在检举成功的情况底下才会被记两大过大功，对不对？对，然后对，所以如果说检举失败，或者在过程中就被遭报复、被免职，他其实也没有两个大功，对不对？那都没有，他爆料失败，他如果是有意爆料失败，但他伪证嘛，对不对？他如果是有意爆料，就他故意去说他黑你的去黑他，对。那如果他是不小心失误的话，他如果不小心就是会影响到机关品行，那把他移到别的地方，他没有，他其实没有过失，他没有错。那在现况底下的公务员保障法里面，就他也没有错。他虽然他的确实不适任在当任的机关，可是现况下不会把他移到别的地方。假设他的恶意影响公司那个机关和谐，他被调当然没有错。但是如果说他不是出自于想要影响公司，单纯是我的意思是，一般人不要去说，一般人不要去说他现在你知道他在里面就过得很不开心，然后也被打压的资料嘛。他还可以申诉嘛？那有申诉再被驳回的资料吗？有申诉哦。我分别跟你讲资料怎么写的。现况底下对于考绩的部分，有就是除了来考绩的部分，那从申诉案件可以看到，大部分的申诉案件都被退了。那等下我再举案。
其他后面分三块，一块是方方认为现行的法规太过于分散，至于大家不敢来检举；第二块是他方认为说，在这个移交到检调机关之前会有充满漏洞，会有泄密的风险；第三块是他方认为在这个证人法里面有所谓三以下的就没有办法被保护到。那我们分三块讨论，从第一块来说，第一块他们认为现在法规太过于分散，可是其实法规分散这件事情不是只有在检举保护这一块是分散，例如毒品等等，或是其他公务员相关的规定，其实都分散在各个法规之中。换句话说，今天如果我要探讨国家法律对于人民到底有没有拘束力，或是到底有没有管理会无论发挥功能，探讨并不是它分散，而是它在各处的法规实质的效力到底能够体现。所以回过来看辩题，我们要探讨是在这个社会里面，大家到底法规双方定的能不能实行到这个所谓的保护检举人，而不是说大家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因为老实说，如果大家不知道法规，就告诉大家现在法规有长这样，你还是可以被保护到。那么这个情况下，公务员就可以站出来，那不会是我们这次辩题探讨的重点。所以我们应该探讨是法规的实质内容，在双方都是一样的。所以我们接下来看他方先讲第三块，先讲所谓的这个移交之前哈，他方认为说在移交之前充满漏洞，可能会有泄密的危机，可是其实不然，原因是因为除了在这个奖励保护检举贪污渎职办法第十条，它规定说，在检举的时候，受理机关对检举人资料、检举书、笔录的相关资料都需要保密之外，并不会有遗漏的问题。而除了在这条办法之外，我们的行政程序法第170条也告诉大家说，如果人民对行政机关有行政违失的检举的时候，行政机关对人民行政机关要确实处理它，而且对人民的这个检举还有保密的必要的话，受理机关处理时就不应该公开。而如独有偶，在这个行政院暨所属各机关处理人民澄清案件要点，也告诉大家说，如果人民的这个案件需要保密的话，受理机关就会保密。而他们可能会认为说，这些东西都是这个空泛的法规，就其实不然，因为现况之下，在各处的机关其实就已经在定他们在怎么施行这些办法。举例来说，台中市政府和税务局就因为这个我们国家定了行政程序法跟这个陈情办法的条例，所以他们就定了这个检举案件身份保密的实施要点，里面就包含了如果他们去检举的话，那么他就不会公布他的这个陈情的姓名、电话等等足以辨识其身份，为这个案件保密。而不止台中，我刚查到之后，还有桃园县政府，甚至是公务总局、教育部、经济部、水利署、屏东县政府卫生局，甚至是行政院农委会、屏东县政府等等，都有这些对于人民检举案件的保密措施。换言之，他方如果要说在这个保密的范围好，在受理机关的保密范围有所错的话，他方要举证告诉他这个法条到底哪里会让他疏漏下去。再者，如果他方认为说这个移交到检调机关可能有问题的话，其实在这个侦查公开办法的第三条就有告诉大家说，侦查中这个人员所知悉的事项也不得公开或揭露给这个法定职务必要范围的人知道。换言之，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到底会被公开。所以最后我们就回到所谓的证人保护法。但是证人保护法，其实他刚举证人保护法的例子，说三年以下的这个有期徒刑没有被保护到。可是其实这证人保护法的。在证人保护法第二条里面就有规定所谓的适用范围，而贪污这一块，其实事实上只有三块是没有被纳入证人保护的，也就是那三块就是当这个人他去检举他的，比如说一个同事，但是他同事知道他其他人有泄有有贪呃有泄有贪污贪污，不好意思，你要的就是请正方三辩上。
两位大家好，方便你们好。你好。确认第一个问题，你放到变动现况吧，应该没有吧？没有。好，第二个问题，你方有没有论证说在我方成立政策之后会有任何弊害？还是你方单纯只是要说我方其实可能不会有解决力而已？我方做的事情，你方需有在希望下可以被满足，解决力，解决力这一块，没有跟现况没有需要，其实希望能够去解决贪腐。现况下感觉上我们打击贪腐应该蛮。有没有其他地方要论证？在我方已经告诉你，方一辩不是有已经花一堆时间在论证这件事情了吗？有没有你方刚刚论证的需求是大家怕有泄密，所以不敢走出来？但是你们解决一次解决这个问题，大家可以走出来。如果我方没有现况下，那你刚解决认为，那我方解决，你双方解决行不行？好，至少双方有方已经有论证说情况下可能有人会害怕，对不对？有没有害怕这件事情不好？没办法，没办法足以论证，所以我们要说这个话。因为如果双方效力都是一样的话，让大家知道一件事情。对方觉得我方其实说真的没有厉害，只是你方认为论证不出解决力，论证觉得需要性不成立，大概就这样子吧。就是当今天不需要做这个，对对对，那就做这个要做成本。好，那就是在于你方其实想要抢回力，就是说我们今天这变动成本这些你方无法去承受，对不对？对。好 ，OK， 方没有，我问一下你方今天怎么论证所谓的我方没有解决力的？好，第一个是你方告诉我说法条本来就会在，然后所以你方觉得这个集中没有什么不好。方没有方意见的时候是不是有举证说？其实证人保护法当初也是一个分散的法条，那目的为什么要集中？就是为了能够让大家更上手。证人保护法是分散的，是我方立法院不报告可以，就是我方会跟大家说明。好，好，看看方没有，先问你方啦，分散立法跟专一立法，你帮我们分出论证出单一立法的弊害。单一立法的弊害，你方只说没有必要单一立法，你方有没有说单一立法的弊害有什么？如果现况都做到的话，所以那就是没有一开始做成分，去往下讨论。你方告诉我说，移交之前不一定会泄密。你方说这个针对的法条是什么？检举贪污渎职奖励保护办法，对不对？你方说这是那个，来，方没有先讨论这个法条，先讨论这个法条好了。这个法条针对对象是什么？贪污，对不对？贪污就所谓的贪污治罪条，对不对？你方没有先贪问，贪污治罪。对方没有这个东西，好，对方没有确定一件事情哦。三年以下不是行政部法，基本上这个管不到，对不对？你说这是在证人保护法？不是，在那个民方刚刚所谓的贪污检举保护奖励办法那个里面，基本上三年以下，为什么？他不是只针对贪污吗？哦，只对那个对，只针对贪污。但是民方刚刚举的例子其实也是贪污。不对啊，没有，我方告诉你，那三年以下，我方还有告诉你行政部法，对不对？我方还有告诉你行政部法。看起来不是民方主要的。不对啊，没有，都有提啊，都有提啊。都有提啊，是刚刚有行政部法跟单一以下，你方没有办法解决。不对，行政部法在行政程序。好，没关系，至少它不是这个法条没解决，对不对？先确定一个一个来。但是对，一个一个来，一个一个来。好，那方便讨论一下一件事，你们告诉我说行政程序法。方便有行政程序法里面写什么？170条。对提醒你170条。我知道。我你可以分享。哦，是方便有。如果我方刚没听错的话，他是讲说，基本上如果我认为你可能有保密的需求，基本上是有一个判断的空间，对不对？它并不是一个一定可以保密的状况，对不对？但是通常人员要求的话，你方怎么会证这件事情呢？有没有今天？等等。好。今天如果他认为这个保密，这个资料如果被公开的话，他会受到侵害。他跟主管机关讲的时候，主管机关就会觉得他有。方面，你方怎么论证说这个有判断空间的东西，通常主管会同意？等等，今天主那方面，那你方论证主管超级想要把他的资料公开。不不不，我方只是想要问你方，攻击是什么？我方只是想要问你方，假设现况下他没有强制要进行保密这件事情，那今天我方怎么了解的完整？第一层是你方刚没有问题，政府制度是强制保密。第二个是今天在这个公务员不能随意泄密资料的这个法规都已经定出来的时候，你还说他会泄密，但是你方要论证说为什么？对啊，没有，你方行政程序法里没有写到这件事情啊。不对，在这个好，行政程序法没有提，那就去往下讨论。侦查不公开是什么意思？侦查不公开是指他不可以了之后，到提交单位之后，对外被审查时不会公开的东西。这是侦查二面上。
他认定说其实他没有保密的必要的时候，他可以公开的。我们举一个例子，举一个合户案的例子。合户案的例子就是这个检举人向所谓的他向所谓的银行局局长去检举说有一个人贪污，结果之后这个银行局就把这个检举人的资料泄露给了合户，而导致说这个检举人受到报复。如果说现况底下所有所谓的保密的必要的时候，为什么这个后面这个人他把这个检举人的资料泄出去之后，他并没有受到任何的处罚？也就是说，其实现况底下对于所谓的行政程序检举不法，对于所谓检举行政不法的人，其实保护是没有做到任何东西的。再来是我们必须要来探讨的是，为什么今天我方也认为所谓的行政不法或者是三年以下有期徒刑的检举人也应该纳入保护范围？理由就是我方举出的那些东西，很多我方举出一份资料，我们来看到一份资料是所谓的台湾法律网资料，台湾法律网资料就告诉我们大家说，所谓的不实文书常为贪腐犯罪的手段，也就是说今天所谓的贪污犯罪，有可能并不是像画面我所说的今天有所谓的贪污治罪条例就够了，我们不能够只看单单看到说今天有个贪污的犯罪定性。我们去办这个贪污，而是很多贪污的成型都必须是从小事开始的。所以也就是说，在我方的在我们必须要来看往前看一步，是如果很多东西是可以在提前都先做一个预防、做一个打击的动作的时候，其实对我们国家来说是并不会有损失太多的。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今天贪污犯罪这件事情对于国家而言，不只是民生，甚至是对于我们国家整个运作程序上面都是很大的伤害。所以如果能够提前透过这群给予这群人更多的保护，让他们更愿意出来检举这些事情的时候，我方认为说，其实这件事情对我们来国家来说都是非常好的。再来是我们来看，今天对方面也告诉我们大家说，其实现况底下也有一些深度管道啊什么东西，他们觉得现况底下就够了。可是今天我方提出资料来告诉大家是，现况底下其实长官要评定你的考绩的时候，他是可以自己去做选择，他可以自己想怎么打就怎么打。我们还提出一份所谓的深度委员会的资料，也就是说，当今天2002年的时候，总共有146件的申诉案件，其中只有18件是最后申诉成功的。这东西是讲的东西是什么？这东西讲的是，今天身为一个检举人，我去检举我的上级主管机关对我的考绩不公的时候，因为上级主管机关有所谓的判断余地的问题，也就是说，他今天只要简单解释一下，其实这些所谓的办案的机关，他们就可以直接对于，就是他们会比较倾向于听从这个所谓的长官给予的意见，也就是说，对于这群检举人来说一点意义都没有，申诉人来说一点意义都没有，他们还是会被打成这样的考绩。所以今天我方的制度底下，我们把这个举证责任导致在所谓的主管机关身上，也就是说，他今天必须要向所谓的委员会告诉大家，他今天这个考绩怎么打的，因为他这个举证责任来对我们的所谓的检举人来说更多的保障。谢谢大家。现在请来房山面上。
你们刚刚到后半段的时候，有提，都没有，你刚刚有提到一个东西是有关证人保护法的立法目的，所以立法跟公报立法目的可以叫你看一下。大家好，今天这场比赛希望辩友的论点大概就是保护，他需要有更多的保护，那我们就从保护的层面几个层面来看。第一个保密，其实大家都知道，他方说的希望你还有一些没有保密的强制要求，方的做法是告诉大家，根据行政诉讼法，根据这个刑事行政程序法
对，有一些规范，它规范了你要英语保密。那其中根据这个母法，很多的机关在政府机关单位在鉴定了详尽的这个实施办法。那当然，这方面我可能会 argue， 就是说这个太复杂了，你看不懂。不过这个集中还是分散的问题，我们稍后处理。我们先解决现款家有没有强制保密的这件事情。那保密除我刚刚讲的这个有一个母法之外，他刚才有回应是告诉我们说，不对啊，他说这个不应该给他一个裁量的空间。他帮的论证方式是告诉我们说，因为有一个人他就裁量失当了，他说因为你这个合乎宪命啊，予以裁量不应该，就应该要裁量，应该要裁量是保密，就没有保密成功，就要宪命。那而且导致的问题，可是我发现啊，其实在现况底下，在个人资料保护法的范围里面，又有一条是这样规范，它规范的是我忘记第几条法条，它规范的是如果你在公共机关在执行刑务时，泄露资料导致第三人的权益受到损害的时候，这个第三人可以向公务机关请求损害赔偿。再退一步来讲，现况底下，对方没有一个回应是告诉我们说，其实现况底下其实根本没有这个强制性的法则，其实有的是什么？是公务人员泄密罪。如果公务员没有依照我们刚刚讲的这个行政程序法或行政程序法依照行政程序法订定的相关实施办法去办理的话，他会依照公务员在执行刑务时泄露机密的状况去予以处罚。那是一年以上到七年以下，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其实跟对方没有的事件底下是一模一样的。我们对于这个权利的检举人的保密身份都有在做到。那第二点，对方没有要做的身份的攻击，他说现况底下这个申诉不利，他帮卷资料是告诉我们说有这个邮局的案例，那邮那个消防局的案例，他帮说，可是他帮这个资料其实很奇怪，因为他只有说他其下面列两个条件，两个案件是他说他向媒体这个大肆宣传，然后第二个是他向检察爆料，这两个有客观前提的东西摆在客观事实的东西摆在前面，然后他事后被记了申诫，可是申诫内容的具体理由什么都没有讲，他具体理由是因为他向这个长官爆料，所以才被记申诫嘛？其实不知道，还是他其实是向这个检察媒体大肆放话，所以被申诫，其实也不知道。所以在这个例子里面，我们要求都没有去更深刻去更细致的去举证，到底为什么？现况底下的长官可以用你去向这个主管机关爆料我的贪腐事件，我们就可以以此去申诫你，还是都没有？的意思是说，他可以去这个胡乱编理由。那我发现这边要求的是，现况底下我们也知道，公务人员保障法说，如果说公务人员对服务机关或者是主管单位所提的行政主办认为违法或显然不当的话，可以向提起复审。都没有在这里回应是告诉我们说啊，公务人员嘛，官官相护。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行动的他们也没有具体举证一个官官相护的实际案例嘛？那都没有空口说白话告诉我们说公务人员就会官官相护，我们也是不是也可以这样讲？那你对方没有你刚刚要提的这个行政诉讼，不是法官也是公务人员吗？法官这个公务人员难道就跟你刚这个长有所差异吗？会不会长官虽然说你刚刚是把这个权责推给主管单位，会不会主管单位说什么这法官就随便信什么？因为他也是公务人员嘛，或者说他甚至跟主管比较熟嘛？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要求的是对方没有更细致的去举证说他是可以因为报复的理由去进行处分，甚至我们也提示了这个考绩法的详细规定，告诉大家，如果你在检举不法，他是说检举不法哦，包含了这个现在的重大行政不法的状况底下，他是可以记两次大功的。那在记两次大功的情况底下，如何还有空间都没有说的有施压申诉的管道？如果真的有都没有举的这个几百多件申诉，只有18件成功，我不知道是不是合理怀疑这十八件成功都是那个法官英语，这没有成功的都是那个其他人胡乱检举，最后处理集中跟分散的问题。对方没有的说法，从我刚刚上面提的答辩，我们可以知道，其实现况底下对于检举人的认定方式好像没有不一致。那对方没有知道，其实是讲对检举人的认定有不一致的情况下，人民会无所适从。所以在前提是检举人的身份认定会不一致的情况下，对方就没有论证成功了。如何论证集中跟分散？甚至我刚在这里可以举个例子，如果我们分散这个检举管道，会不会让人民更方便、更便利呢？谢谢大家。郭站，各位官员，你好。方便跟你确认一下，你的意思是说，现况底下对这些检举人的保护就已经足够，因此你方认为没有在必要设这样的法案，对不对？对。好，方便，你方论证的方式是说，现况底下对于保密的部分就已经做得很足了，因此你方认为没有必要后续的保障。那我现在问一下哦，你方是不是认为只要保密做得好，就不用做后续的保障呢？这个。当然，相关规范是要有，是通常逻辑上来看，你只要保密成功。对，所以不管是事前跟事后，保护都应该要有，对不对？
法条上面的地方会有，可是逻辑上，如果你法在保密地方就成功的话，就大家都不知道是谁，我如果对那当然没错嘛。那我直接问你啊，现在你在证人保护法有对检举人的身份做保密？证人有啊，有没错嘛。那证人保护法为什么还要对人身安全或者其他部分安全做后续的保护呢？当然，提到后续的保护就是保护另一部分，就是害怕他会有可能有泄密的可能。所以泄密，而且有泄密可能，可是泄密可能泄密的判决。那我们今天就先从泄密，在泄密的前提下做讨论嘛。假设他真的不对不对，在这方面你方就要更进一步的举证，所以你在泄密的情况多严重，而且可以因为这些个案泄密跟你专家证就签嘛，对吗？应该也不能论证说你完全没有泄密。当然，是只要有泄密，可能就要讨论后续的保障啊。当然。那我们来讨论后续的保障。是我方在压缩。好，那我帮这边。三年以下，你帮他怎么？我帮这边回应是，我帮可以，他可以专案处理，什么意思？这边等下前面讲。专案处理。例如，过去洪仲秋的案件，他其实大家知道，他是依照三年以上有期徒刑的这个林院长附属致死，他是用更轻的刑度去判。那他照来说是不是用证人保护法？可是因为当时案件严重，所以在曹金生就说啊，来爆料的我就给你准，就是准许，就是类似的证人，他就依照相关的。我的意思是说，某一些情况底下，你们也认为应该保护。对，我不再回应了，这个有点长，不好意思，明白可以打断。就是从现况底下，法律认定是三年以下，通常没那么重要，不需要保护，所以你刚才在这边觉得是要对，所以你刚选择不保护，对不对？当然，你先确定一下你的态度啦。对，你刚在现况底下的选择，通常来说不需要保护，可是确实有一些情况在。那么你刚才要进入两种态度，是要保还是不保护？不对啊，真的是某些情况要保护。我回答啦，通案要保护，可是现况底下专案也有在进行啊。例如，再举个例子。现况底下，公司爆料是之前大桶油那个老农就被抓保护，你要跟老农有被抓保护吗？可以借我看一下资料吗？我们那等下我们再做这部分的讨论。好，那我们先换到下一个部分。那先不管人身安全，在工作权上的保护，你们要怎么样保护呢？应该是用公务人员保障法，对不对？对。那刚刚有检举人是不是都是公务人员呢？不一定啊。不一定，对不对？那不是公务人员的检举人要怎么保护？不是在草案之中其实有的，如果不是检举人的公务人员，那公务员长官要怎么处理？对他进行这个？那很简单，假设我们等一下举个例子告诉你，现况人家是真的有公不是公务员被报复的。简单来说，是揣摩那样情况是，公部门发包一些案件给私部门，例如说国研会，对，先听我讲吧。你讲，这些国研会里面的可能在无意间知道这些公部门不法的情势，那公部门在这个时候有可能因为职权可以对这样的人做。人事上面的报复，那没有，你们应该也不会这样子，懂没有？如果公部门跟私部门合作，那其实他就算是一种外援，你方懂我意思吗？就是他有时候是可以，例如公务人员保障法，如果有当然相关没有办法也有保护。如果说他当然如果可是他这时候有办法报复，是因为他就算是跟公部门合作的一个单位，那他这样的情况下，他就照理来说会适用于公务员，就是更广义的公务员的定义，就是他会接受公务员法。没有，所以刚刚没有先来确定一下，假设方能举出真的有私部门的人被报复，却没有办法获得救济，你方能不能承认我方的利益呢？在你方事件里面是没有办法保护的吧？不然你方如果说能够劳基法，劳基法这也算吗？好，那劳基法能受怎么样保护？你方应该有点出来，有点跳脱我们。一般人，不过劳基法它应该雇主在解雇你或处分你要有一定的规定，要不然你可以向劳委会去进行检举、进行申诉吧。你刚刚也说一次嘛，就是如果说雇主私人机关的雇主对我进行不当处分，把我非法辞职或者是乱减薪，那他可以向劳委会进行申诉、进行处理，然后他就要举报他。谢谢大家。这个听起来乍听之下可能有点道理，虽然我爸不知道到底为什么会有这个利益发言。
我无所谓，看后面两个。担任消防员权益促进会干部，是什么？他为消防员发声，这个东西被作为打击过的理由。所以是什么？像廉政署兼局长官贪污为由，陆续遭记大小、大过小过和升阶的处分。这意思是什么？这意思是你妈告诉我说，他被记了42次升阶，都是因为对媒体发言这个可能可以进行裁决理由吗？根本就不可能嘛。他势必还是有后面两者遭受到刁难的可能性啊。也就是说，现况下检举人在遭受到职场上面的报复、乱打口机的可能性有没有？案件有没有？基本上一定有了啊。继续往下讨论，那方面有一直问我们说单一立法的部分，他们觉得说证人保护法这个东西。他们觉得说，当初是因为他们对于身份认定的部分有所困难。的确，在这个检举人当中，可能对于身份认定没有那么大的争议。他的争议会在哪里？他的争议会在他的检举的对象。什么意思？比如说，今天你检举贪污，很有可能你可以说到检举贪污保护奖金，大家去进行保护。可假设你去检举三年以下无法收到这个东西哦，没有办法。行政不法的部分呢，没有办法。也就是说，现况下的检举人他在认定说你检举什么样的样态的这个不法，会不会遭受到什么样态的保护，这些他们其实也是不确定的。也就是说，这两件事情是可以类比的。证人保护法它的不确定在于什么？身份的认定。检举的东西在它的检举人他那个不确定的因素在哪里？在于检举对象的认定。当现况下对于检举的对象的认定，他的不确定自己会不会受到保护的时候，立专法就有其必要性。而我们今天立专法的目的就是什么？立专法的目的就是为了要让你检举任何机关内部任何样态的不法的时候，你都可以确定你可以遭到保护。这样的宣示性效果，这样的让人民可以好好的使用这样的效果，它也是存在的。继续往下讨论，都没有告诉我们说，他们觉得事前的部分他们觉得很 OK， 他们觉得现况下的保密做得很好。都没有，我帮告诉大家了，如果事情真的做得那么，事前的保密真的做得那么好，理论上我方应该找不到任何被报复的资料，应该找不到任何被泄密的资料。原因很简单，如果这个法案这个完整的实行之后，基本上都不会有后续的问题。只不过什么后续的问题还是产生的，一来可能是因为保密的部分可能没有那样的周全，二来是它依然有被泄密的可能性。也就是说，为什么证人保护法在同时规定要进行所谓的保密的同时，还要规定后面的财产安全跟人身安全？它就是为了要在第一层保护假设没有获得作用的时候，进一步去讨论第二层保护嘛。所以第一层保护的部分，第一是我方其实真的不是很确定说现况下大部分的这个案子是不是真的具有保密的作用。方面我刚刚说要翻一下法条，是我方不确定他翻到了没有，希望对方没有没告诉我们这个举证责任部分，希望赶快告诉我们现况下是不是全体适用保密。第二件事情是好，进一步来讲，事后进行所谓的保密的部分，对方没有对于这点事后进行所谓的这个行政裁量导致举证责任这件事情，对方没有做出挑战。其实说真的，方面有几乎没有在这个地方多做琢磨。我方要告诉大家，为什么方认为现况下的保讯会可能会有所问题？其实也不能说是有所问题，而是现况下，我方其实可以先举份资料告诉大家说，在实务上大部分主管并不重视平时考核，平时未详细记录，部署是平时考核记录，所以他其实说真的，平常的打这个考试部，他其实没有一定的规矩。再进一步往下讨论哦，在可能情况下，在打考绩平时没有一定的规矩的时候，其实通常雇主这个所谓的劳工，他领俸的几率是会很高，他觉得你在乱打，几率是很高嘛，所以他时常会有所谓的申诉的空间。只是为什么申诉通常不成功？我方其实没有具体的资料可以显示出为什么通常申诉不成功，可是我方可以提出一些解释，这个解释叫判断余地。在行政学上面，通常我会觉得说，今天即便我今天规定说你应该照什么样的方式去进行打考绩，可是今天我裁量你的。我裁量你的这个行政处分合不合理的时候，通常我会尊重原机关的原旨去进行判断。也就是说，虽然这个东西可能可以打、可以假、可以打假、可以打乙、可以打乙，可通常我会说，今天你既然是一个主管机关，那我通常可以觉得你今天做的这样的判断是正确，也就或者就算不是正确，我基本上也会去尊重。所以现况下的这个打这个考绩的部分，基本上它就算是后面的进行处理，它其实也没有那样的 OK。所以回过头来讲，导致举证责任这件事情为什么有必要？原因就在于，因为你被进行所谓的这个，在你今天进行检举之后，你马上遭受到考绩上面打很低分，或者甚至被调职的时候，这个时机说真的太敏感。我们认为把这个举证责任还给主管是一件有必要的事情。谢谢各位。这是有请陈同志，这是有请陈同志面上台致辞。
打好朋友你好，你可以看所谓一般民众检举问题，其实它适用于劳基法。等我们来看第七十四条，他说一般民众怎么适用？一般还是劳工才会适用劳基法？对吗？一般民众他这个情况之下，他如果他是劳工，他可以向主管机关检举吗？就是劳工就是适用劳基法。对对，那好，就是今天他如果这个雇主违反工作法律规定，他可以向雇主主管机关等等去做申诉。换言之，其教师如果被这个长官来这个搞他的话，他有教师法可以去申诉，劳工有劳基法可以申诉，工人有工人保障法可以申诉。但在情况之下，你刚刚举出什么产业他没有办法去申诉？来，观众朋友，问你方一件事情啊，劳工发现事业单位违反本法及其他劳工法令规定，其中有想请问一下，这个本法它有包含所谓的劳资或劳务之类的吗？对方没有告诉你啊，其实如果来，观众朋友告诉你方哦，其实原本这个辩题它是原本可以讨论私部门。我们也翻了很仔细的劳基法，他其实这一条他是在讲说，假设今天我检举今天劳那个没有主管有听我解释吗？回应的问题。好，其实他在没有说非有主谓事情的时候，雇主不可以预告劳工或是终止其劳约，比如说是这个失业啊什么什么的，或是亏损，他才可以去更改他的工作。但是如果没有以下这些情况，他随意更改他的工作就可以去申诉，因为这是不法行为。方便把他全部念完好不好？这应该不止失业、亏损这个。不可抗力暂停工作一个月以内，业务性的变更值这个有减少，就是裁员的感觉吧。然后最后一个呢，劳工由于所担任之工作却不能胜任，对，都没有，基本上这些东西他的判断空间都很大，对不对？在私人企业当中，如果他的判断明显违反这些东西的话，他就可以去申诉。那如果没有明显违反的话，林方在这个制度底下，他有所谓的判断空间，因为大家不知道他到底是因为哪个事情、哪个原因。就像我方等一下要再问你，就像我方要问你的生介，我方要问你消防员生介的理由，你帮我办法问证说他被记生介的原因，真的是跟属于他去检举？没有，他明写了三个，这三个都有在哪边？这边被对媒体发言，担任消防员权益促进会干部，向廉政署检举。没有，你方有没有论证说这三个事实上在消防员来说本身就真的是不能做，是违对他？对，消防员为什么不能跟廉政？没有，你方可以告诉我。没有，有点难想象。还有他为什么？而且都没有，来都没有去进入我们家。我刚没有论证，真的是他真的是来都没有，没关系，逻辑上来讨论哦。消防员权益促进会干部这个东西不交给消防员做，都你方交给谁做？没有，这。等等，你方没有举出法说，这是他真的可以做。就像方面，我方可能无法直观想象公务员不能担任其他东西，可是法规真的说他不能担任其他。方面这件事情，我方很难举证啊，是我方认为。所以就是你方举证，不然我不知道到底是本身就做违法做不好，会被记生效，还是正是因为被报复。方面，我方完全难以想象，你的资料也看不出来。方面，如果你方告诉我说，像廉政署这些相关单位这个东西，它是合理的话，任何公务员的权益应该是坏事啊。这真的是你方的举证。我方告诉你，没关系，不合理。OK， 我方问下一个，我方先问下一个问题。你方说，今天在这个检举人的认定依然是不确定的。就我是检举人的认定不确定，是检举的对象是什么？他不确定对象。比如说今天我检举的东西可能是贪污，可能是渎职，可能是三年以下，比如说伪造文书，可能是不法资讯，这些东西他都不确定情况下，没有办法。有贪污渎职罪，如果是贪污是分开的啦，说真的，在那个假意保护的那个办法里面。对，的确，他要算的。那如果在跟他一样，那个案例都保密。对，那在你刚刚所说的，他事前不会保密啊，在进行这个所谓的起诉之前不会进行保密啊。对，他在审理的时候就说会被保密。好，这方面这个我帮学姐讨论这个。所以在开会想这一块可以保密。在其他的，在这个你刚刚说泄密，在行政程序法也可以被保密，在个资法被保密。你帮有下这个辩题吗？你帮只是告诉我说贪污检举渎职奖励办法这个东西，没有行政程序法是。我方不是告诉你，你方告诉我都可以。等我们看个资法，等我们看个资法第十六条说，公务机关对个人资料之利用啊，应于执法行并应于执行法定职务必要范围之内维持。如果没有在法定之内运用，怎么叫违法范围？是吧？多之为就像违法。Thank you.
场各位，简单整理一下场比赛，其实总结到最后，对方辩论，我们从对方辩论需要性跟属性的理论来解释，对方辩论的最终终极的需要性其实是任何一种检举，不管今天的检举，很多时候可以有所保障。照对方辩论说法，就是只要有人出来检举，都该给予保障。这个是他方认定的需要性。而对方认定说，所以对方辩论认知下，现在有个问题是检举人没有被保障，他往往下。分了几个根属原因来讨论，一个是因为现况下的法规过于分散，就是我们可能行政程序法有保护，我们在个人资料保护法有保护，你在证人保护法有保护，咋啦啦啦啦啦，太过于分散，所以我们有觉得理解有人民理解有困难，这、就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因为保密过程中有它的漏洞。可是我们先看在第一块分散的部分，在于法条本身，其实我们常看到法条本身就有分散。而对方辩友举证到举证出来证人保法另定专法的理由，是因为当时对于证人的身份认定不一致。当然，那个认定不一致是什么意思，我忘记了，不太确定。但是他说是因为认定界限不一致。例如说，有人说认为要出庭那才叫证人，有人认为在旁边给予资讯的就算证人。这个可能是这个不一致，才导致认定上有困难。就是在于举发者这件事情的身份认定有问题啊。我想要给予一个资讯的人而言，都叫举发者。曹操没有进一步就想说不对，他那个东西牵涉到的事情，是因为他所举发的对象都不太一致，有的是贪污，有的是渎职，有的是可能违反公务人员服务法的法资讯。好，可是我们回头来看，在其实，在证人保法第十五条里面，他就告诉大家了，检举人、告发人、被害告诉人或被害人有保护必要时，准用证人保护规定。这件事情就告诉你说，只要是检举人，就准用这个保护法的规定。更进一步在。个人资料保护法其实，在个人资料保护法第十六条里面告诉你说，除了有他所规定的各款，比如说像是维护国家安全或公，在除了维护国家安全或增进公共利益，或为免除当事人之生命安全、身体自由财产之危险，或为防止他人自由之权益之重大危害，使得公布个人的资料，在判决报告书他的报告书里面公布个人资讯，这是在起诉书里面公布他的个人资讯，更进一步在政府公资讯公开法第十八条第一项第六款里面告诉大家说，政府资讯之公开有提或提供有侵害个人隐私、职业秘密或著作人之公开发表权者，应予限制不予提供。在这几个法条里面，他并没有说你针对什么法我才保护你，没有，他是告诉你说，只要你有陈情、你有申诉、你有检举，我都给你保障。所以中间没有后面再提的这个根属性了，说其实现况下的法规保护也不像对方辩友所讲的，他这个分散的这么严重，没有这件事情。所以在这里，我们认为这一件事情啊，就算好像看起来可能是这样，但是其实现况下就已经做完了，所以没有必要做任何变更制度的需求。好，我们来往下看，对方辩友说保密制度上有所漏洞。先解释对方辩友所说第一种保密漏洞的概念是在于证人保护法保护的不足，可是我们更进一步去看，证人保护法除了三年以上有期徒刑的最轻本刑的限制之外，它有很多限制，譬如说刑法109条的有关果断的泄密罪，或是说贪污治罪条例第十一、第十二条，第十一条第一、第二项的这个贪污罪章、贪污罪，或者说更进一步，或者说在刑法规范的一些贪污或是图利罪，也都是它的保障范围。所以就是说，在这个情况下，在这里我们必须说啊，就光没有所谓的。如果是证人适用保密对象的话，我们把它整把它区隔开来，因为有一些危害到国家重大安全的状况，我们可能觉得予以保障。有一些，譬如说违反公务人员服务法的小节，那可能现况下的确没有予以保障。但就是有一些可能是因为过于公开，不太需要特别去保障某一个人。譬如说有公务员在上班时间怠惰违反公务人员服务法这件事情，只要走去邮局里面都看得到。这件事情没有特别需要去保障。保障这个检举人，所以尽管法都没有保障，这很合理。好，所以就是说，在这个漏洞跟进一步中，没有觉得消防员的例子里面，其实那个例子非常的有趣，因为他不是告诉大家说起诉的判决书这样写。请台上辩论停止发言，请正方二辩上台咨询。解释了所谓证人保护法，对不对？
算什么？那所以其实再确认一下，你方就是你方是认为说，其实现况现在就已经有足够保密，所以你方认为方没有改变现况，变动现况的需要。好，那后面我刚才问你的，你方刚刚说所谓的对于所谓的检举人有保密的义务或保护的责任，那个法条是哪一条？证人保护法第十五条。证人保护法第十五条。那后面你方不是你方知道说证人保护法只限于所谓的刑事案件，而且要三年以上的刑事案件吗？你对方辩友这边的概念是告诉你说，你只要是检举人，告发人，告诉我们。对，对方辩友不是证人保护法的第二第第一条就告诉我们大家，为保护刑事案件及减速流氓案件之证人，也就是说，虽然十五条表示说它适用于检举人，但是这个检举人也必须是告发所谓的刑事案件之减速流氓案件或第二条的案件。好，对方辩友，就算证人保护法就是这样，但是在其他法规里面，它也是有保障。哪一条法规？来，对方辩友在。行政程序法第140条是告诉你说，人民之诚信有保密必要的，都愿意保密啊。好，今天检察机关是有个裁量空间，不然我发现不会。好，那有人泄密了。我们这样想一件，我们不如这样考虑讨论一件事情是，什么样的情况我们会认定一个保密是有必要的，一个是没有必要的？我们有明确可以，我们可不可以明确来讨论？对，我们认为所有的检举人都应该具有保密的必要。好，对，我也是这样认为，所以一泄放下来，应该所有人都会被保密啊。来，都没有。您方的那个案例之所以那个人会被发现，并不是因为没有保密，是因为他自己跑去找媒体讲。不是，我帮他举了另外一个资料，合作案件的资料，就是他去向一个人长官检举，就是长官把他资料给了那个他被举发的那个人。好。不过没有关系，都没有。好，都没有。那我们不妨我们往下问，我方好奇的事情是，在您方的制度里面，你们又要如何检举这种刻意性的泄密呢？什么叫刻意性？您方又如何去？泄露下有保密必要性，就是两件事情。那个人假设今天这个人去泄密，他有最好的，也是那个人被处罚。可是这个泄密就并没有办法保护这个检举人不被报复。这件事情您方必须要知道。对对对，当然，因为保护他不被报复的法条在公务人员保障法里面。您方没有来，那我们来看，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好了。今天我方有一份资料是所谓国研会的资料，有一个检举人，他去检举所谓国研会的长官贪污不法这件事，可是他就没有办法受到保障。原因是什么？原因是在于，因为他今天是私立学术研究员的研究人员，所以他今天被排除所谓，他今天第一个他不适用，他不是公务人身份；第二个是他也被排除劳基法的适用范围。那都没有在现况底下的情况下，在这边他有讲，因为他说这类专业人员的待遇与劳动条件比一般劳工优渥，因而排除适用劳基法，也因如此，这类专业人员目前无任何法律的保障。但是现况底下都没有，你方要如何保障这个权益？您方说的是因为他是属于私人机构，所以不适用某一些法条。对，他今天检举公部门，在我们方今天整个这个讨论。不好意思，因为您方说他检举的是国研会的上级主管单位贪污，但是你又说这个单位是私人单位。不是，这一个检举人他在私人单位里头服务，那他今天第一个他不是，因为他今天是个外包的工程嘛，所以他今天在政府单位工作没有错，可是他今天并不是公务人的范畴，但是因为他是研究人员的身份，他不适用劳基法。那在您方的状况底下，如何保障这群检举人的身份？有哪一条法律可以保障他们？今天他身份不光，或者说他的身份应该受到威胁，或者他受到威胁。可是对方辩友他检举他检举的那个长官贪污本身，他应该就适用证人保护法的保障。对方辩友可是今天他是工作被解雇，您方如何保障他的工作权？我方今天立定专法的目的就是希望透过一个专法来把所谓的对证检举人的保护，不管是你的生命权、生命安全或者是工作安全结合起来，都可以被保障，不会因为今天你身份而不同，有可能适用证人保护法，对方辩友可能会被保障到。这件事情其实，我方懂您方的概念，您方想要的概念，可是，我方必须这样讲，这件事情，因为我们没有仔细看的话，为什么不适用于劳基法？也许他想解释到劳基法。我方刚解释给你听，为什么他不适用于劳基法？您方没有这个资料。对方辩友，他只说因为待遇更优渥，但是在法条上如何规范，但是我方不知道。我们只能说他应该要不适用于劳基法。对啊，
他知道的。发出去你有想象吗？刚才我是没有想象的。他知道的是他知道的。快点再说。我跟你讲，直接到十一，应该是多久？十一点十五，十一点十五。就我们讲半小时了，还有几遍的，好，大家可以讲十几分钟可以啊，很够了。我想各位总结这场比赛，其实这个比赛对于正方一直想要告诉大家、强调给大家的感觉，其实非常的有趣。他们说，他们一方面好像想要强调对于隐私的保障，而另外一方面他们又说隐私必然不可能被保障，所以我们背后要有一个保护的制度。好，所以这场比赛其实状况就是这个样子，就是说东六所最后剩下强调的利益。是在于说，他们可以保护到现况下看起来保护不到的，外部人员，完全在外部的人员来做的这个检举，是现况下保护，现况下在事后就已经保护不到的，而对方没有认定他们保护到，这是他们的利益。好，好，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一部分的问题，其实这一部分的利益到底有多大，其实很模糊。因为在于所谓的公务员的部分有公务员保障法，那刚刚没有强调非公务员的部分，绝大多数的像是比如说你们从事农林渔牧化，或是电信水电，或是说经中央主管机关核定应可适用劳基法的人，其实在对方没有概念也有适用，所以都没有唯一的一个存在的解决力，就是他刚举出来的那个国研会身份鉴定不明的研究员。
好，这是对方没有唯一存在的利益。可是我们往下去更进一步的去比较这件事情哦，对方没有所这件事我们更进一步往下去讨论的时候会发现啊，对方没有强调这一部分的利益，他都说的这一块的利益，保障权益的这个利益，老实说，严格来讲，这现况下之所以没有有些事情现况下没有做，或其实应该说现况下有些事情没有做，是因为考量社会成本的问题，所以会觉得权衡之余，有些时候相互权衡，有些时候去做比较，我们是或更进一步来讲，对方辩友的这个利益还有可能是在于各法官对于法条见解解释的不同，所以才会导致这个模糊利益的出现。所以在这个利益非常模糊的状况下，我们来看对方辩友所做的事情，就是都没有认定的概念里面是，你不管发生什么事，你不管有没有正当的理由，你不管有没有任何的原因，即便你今天告发之后，就是不管有没有什么原因，你的理由原因无论如何，就是或者不管是怎样，今天你就是有才，你今天就是可以去申诉，而且你基本上有拿回来的机会。好，而且对方没有要求是说要回过头去倒客举证责任在主管机关，可是有些时候有些事情很难被举证。有些时候，对于主管机关来讲，他这个人做事是没有做好，可是他也很难被举证。就是譬如说，行政效率的不佳，或是这个明显不能胜任，那个每个人判断明显不能胜任的理由都不太一样。也许今天委员会就觉得这个他可以，感觉是可以胜任，主管机关就觉得我觉得他不能胜任。那这个时候，对方辩友给的是一种直接性的保障，对方不尊重这个主管机关专业人士的判断，去认定说什么叫做得以胜任，或什么叫做行政是有效率。对方没有认定的是，对方没有更直接，更对，没有错，对方没有保障到稍微多了那么一点点，对方没有更有保障的效力。可是在这个地方，对方没有做的事情是让某一些实质可能的确在主管判断、专业判断下认为没有行政效力，或显然不太能够胜任的人，他可能能力还可以，但是在主任这个单位，主任这个位置他是做太了，他可能能力还不错，可是他是没有办法担任总经理，如果他没有办法，不太能够担任经理这个职位的能力。可是这个是主管和专业的判断范畴，对方没有去告诉大家说，这个主管单位只要没有办法告诉我，告诉他，对方没有特别的责任概念，比较像是说，这个如果没有办法用一个比较客观概念的判断标准，那么这个就是一个不太好的判断，就是应该会撤回。所以这一切对没有错，我承认保障多了一点，可是他背后也要负，他负担的损失也多了一点。有让一个没那么好的人待在他原本的职位，对于行政来讲，我觉得不是好事。所以就是说，我们认为啊，这个现况下的对没有错，有些没有保障到，但实际保障是有理由的。跟对方没有相对模糊的定义比较小，我们认为没有什么差别，所以我们认为在没有现况。谢谢各位。接着是不是这个方案有点像做什
出来说，有些行政长官在接收到线到爆料的时候，他还是把那个资讯公布出去了。原因就在于他有判断的空间嘛，他没有告诉我们什么个人资料保护法，他也不是告诉我们说完完全全不能泄露，他只是告诉我们说不能泄露给跟这个案子没有关的人。那什么叫跟这个案子有关的人？检举对象不是有关的嘛？所以把他泄露给检举对象这件事情，在现况下的个人资料保护法当中，他其实也没有那么样的，没有那么样的有经过所谓的保障。所以这两件事情基本上，行政程序法也好，个人资料法也好，基本上都没有详细。就是说为什么方今天可以一直取得出资料，原因就在于这里。继续往下讨论。那对于事后的保障的部分，对方没有做出任何挑战。其实说真的，对方没有告诉我们说，现况下的主管，就像对方没有结辩所说的，现况下的主管他们在判断的时候，他们可能很难去举证说，到底哪些人做得好，到底哪些人做得不好，这个一点点差异可能做不出判断。对方没有任何他们高相信现况下主管的判断。根据我方的资料，我方三辩举，我方一辩跟二辩他们有略举，其实告诉大家什么？现况下的主管是不是真的有在认真打考级这件事情？更不确定。现况下的主管，他很多时候就是一来是他没有什么一个专业的流程，二来是可能就是凭印象。我方的资料也讲，所以而且申诉为什么很长没过，原因也在于现况下的保训会，他的所谓的判断余地这个东西，他的余地中我就会让我原则上我尊重，可是这样子的尊重通常在于检举人身上，他被报复的可能性。假设今天你是因为检举之后才被报复，那今天我觉得你可能遭受报复的可能性就很高。所以今天我把这个举证责任转过来刻在所谓的政府单位身上，其实我方认为有必要，因为这个时机太敏感，再加上这件事情对于公务员本身来说，他太难进行举证，所以我方也认为这样是有必要的。所以最后再讨论一件事情，就是对方其实说真的，这个部分我方告诉大家，希望他的法条依然有许多漏洞，不管在于强不强制的部分，或者在于事后工作权保障的部分。讨论最后一件事情就是在于身份起争议，其实我方告诉大家，身份起争议这件事情最近很常见。比如说之前我可能在带绿芽杯的时候，到底现况下的老师算不算所谓的公务员？其实说真的，在学校里面也是有所谓的行政单位，行政单位他也算公务员。他如果今天不是所谓的训导主任，不是学务主任，基本上根本就不适用所谓的公务员的保障法。再举个例子，为什么前阵子柯文哲的老婆另外一个医生，他今天出来助选的时候可能会遭受到争议？这个争议是什么？就是在于其实不确定公立医院的医生这件事，他到底会不会是所谓的公务人员？可他的符不符合劳基法的保障呢？做刚刚所说的国人会的案件，他其实说真的很倒霉，两个都不符合。所以当两个都不符合的时候，他现况下我们用什么样的法条进行保障？其实根本就没有任何法条可以用嘛。所以当身份起争议的时候，我方只要确定一件事情：你们是检举的，你是检举的，而且你检举的是机关内部不法资讯，这样子你就可以遭受到保障。所以再怎么样，就算今天对方没有到再想要把他打葫芦夺虎，我方都会告诉大家，现况下的保障依然不足，而且我方事后保障做得更好。再加上现况下有一群人，他的确是没有被特别遭受到保护的，所以我方认为有必要保护。谢谢各位。比赛在此告一段落，在欣赏完精彩的比赛后，让我们来欣赏更精彩的裁判讲评。请前孙呢局长为我们进行讲评。大家抱歉一下，今天有点迟到，可是绝对不是裁判问题，是因为大哥跟我讲十点才到。然后因为我迟到，所以说在比赛时间的压缩，再加上是季业赛，所以不能宣布胜负，所以说我就简单讲一下。我觉得今天双方在主体比赛的时候，我认为有一些问题的地方。先讲胜方，我觉得第一个，你们在那个抉择导致的地方还是讲不够好，尤其是三面的部分。我觉得你虽然在三面的时候有试图想要把它讲好。是你应该去注意到你的时间控制，你在三面的时候不应该再去解释那一些比较学术性的需求，你应该把它讲非常简单。因为决策的导致我们有两个，第一个是要告诉大家为什么我们要做决策的导致，第二个是决策的导致之后会带来什么样的效果。那其实这个地方只要很简单讲说，这种东西其实通常很难举证，所以决策的那一方通常就会是败诉的那一方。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就是要让这些人都是基本上可以胜诉。那为什么让他基本上可以胜出的，就是因为这个时间点太敏感，再把它强化去解释时间点太敏感这些地方，我觉得这才是你比较好去的方式。那因为你的时间控制不好，所以说变成你很多东西要在前面再讲，我觉得这个地方是可惜的。那第二个部分是，我觉得今天在正方吧，今天的正方，我觉得这场比赛正方相对好打，所以正方在比赛的地方里面有很多可以处理的空间。今天正方其实你打的东西，第一个是讲说现在法规太分散，没有专业的管道。
第二个领导是线框架法规不够完善，那第三个是你们讲说线框架的法规在后续的补偿部分有些问题，所以说你们要做这一些的更改。那这三个东西其实都是联动的，而且其实本身是有一点点冲突的，因为当你法规定的分散的时候，代表的应该是你每一个页面都要很巨大。那当你合一的时候，可能就会有一些地方没有兼顾到。可是今天的题目的正方，其实让你设计的你又可以把它全部集中在一个单一管道，很简单。可是又可以乍看起来比线框架做的都还一边巨大，我觉得这是一个正方很大的优势。所以正方应该去利用这个优势，在反方做游走。为什么说呢？其实反方的攻击啊，很简单，然后就讲说线框架其实都有在做。所以刚开始正方当然跟反方去吵线框架到底有没有在做，你们打的就是线框架做的不够好。可当你们开始打反方，发现反方拿出一口票的资料告诉你说，这个东西只可以看这个，这个东西可以看这个，哎，这个不仅可以看这个，这个东西可以看，只可以看这个的时候，好像反方都有试图解释正方的东西了。这时候正方开始跟反方去吵说，不对不对，这个是可以适用，有裁量空间，或者你这个东西是不是有一些风险问题呢？开始去吵这个，这个东西有没有效？有效，可是。我觉得效果并没有到这么大，就是的确反方的情况下有可能有裁量空间，可是反方一直试图的告诉你说，其实线框下基本上是除了重大事宜没有裁量空间。老实说，你们在处理最后能够让我有点接受，就是你前面讲的啦，就是他们那个关系，就是不能泄露给非关系啦。我觉得你讲的还蛮有道理的啦，可是听听笑笑就好。可是我觉得你花太多时间在处理这个，因为没意识到一件事情。当他们花了很多的时间告诉你说，你可以看 A 法条、B 法条、C 法条，还有 C 法条无法执法去符合线框架的东西啊，那不就是符合到你们的线框架法规太杂太多？我们要靠一整场比赛跟反方不断的讨论，反方身为一个支持这样论点的人，有的时候自己还讲不太清楚的时候，你怎么样让民众觉得这是一个很简单、很 easy、很清楚的申诉管道呢？所以，当反方不断有很多东西砸你的时候，你就应该适时的抽身，开始去倒打说，所以你看嘛，是不是太杂？我把它变简单了。这个是第一个你要注意的地方。第二个是，为什么说你们应该适时抽身？不是说把这个战场放掉，因为其实你们还有一个很大的战场是，这里这块东西再怎么样，它都有风险嘛，就是任何保障都有可能泄密嘛，可能人为，可能制度嘛，那我们就要比较看看泄密之后的处置方法嘛。这个是你们第二个可以去闪的地方，而且我觉得今天你们处理的话，前半段都很单一啊，就是跟他们硬干。我觉得这个是要跟大家你们要处理的地方，跟正方部分。那反方部分呢？我觉得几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就是刚刚讲的那个，我觉得本身逻辑上有点矛盾。当今天你们要采取一个纯反抢规定的时候，你们要很多线框下去砸它的时候，基本上除非线框下真的。非常简单，我一眼就看得出来，不然你就不要再去打他们合一没有合一的效果，合一的简明了，因为我觉得很明显，当比赛我在底下看，他们的确是非常的简单的，就一条法，但你们的确要很多法去砸，而且这也是因为你们用线框架去砸他的你们的原罪。如果真的要的话，我觉得有一个取巧方式，题目没有，题目只是说不能订定这个保护法嘛，没有说反方不能成立新的机关嘛，你们就成立新的机关，有新的管道。可是，一样沿用旧的这个法条，等于是我们要告诉大家，不管你是用专法还是用分散法，其实对民众来说，我都回杂杂。所以，我们今天需要的不是有个法，而是有个专一的管道。其实不管怎么样，你就打1991，这个就是我的申诉专线，你打过来，我自己帮你处理好。那这个东西很杂怎么办？没关系，我是学很多专业的人，我会帮你处理好，你就打给我就对了。我希望他都可以帮你解决。那我现在这场比赛就跟你讨论，我怎么帮你解决。所以简洁的问题不讨论了，你们用法条，我们用管道，我还比你更简洁一点点，因为你就打通电话就好，我号码比你好记，好，你帮先处理掉。这我就反方第一个可以处理的。那第二个是，我就反方今天你要打这种充分抢推定啊，你就应该要知道你的推定在哪里。那推定绝对不是只有在于法条的变动成本，因为就像你们中判会有在讲的是，为什么现况下的政保法规定你三年以下我不保障？其实你们现况你们不改现况嘛，所以这一块你们一定是弃守的嘛，他们保障一定比你们多，不用讲。可是为什么他们觉得不保障极有可能嘛？一种觉得是他根本没有保障的必要，我有泄密的可能。举例来说，我去检举闯红灯，我有没有泄密的可能？不可能，因为我根本不需要人出现，我照片过去就好了。那如果我被泄密出来的话会怎样？基本上也不会怎样。所以就像你后面讲那个
检举邮局打瞌睡了。通常你打通电话，我也不知道检到哪里检举，这就是先滚到自己的问题了。可是我打通电话，可能他就受理，他可能根本不受理，因为最开销，也可能受理之后他不会想问你是谁啊，甚至也有可能就算真的被你问到你是谁了，你也未必会出事啊。这是现在的规定嘛，觉得他没有无所谓嘛。第二个推定是什么？第二个推定是，如果这种芝麻，比如说大家都希望去处理的话，我们希望有限的资源，他说有限的分配，他说他说有限的分配嘛，我们资源会有问题嘛，或者可能会有专门小案排挤大案资源的问题嘛，这才是情况下你要去想的这些推定嘛，就是政府现在这样定义就有它的道理，其他都是这样子，那你随便乱改又没有一个具体的理由，那我再举几个很滑稽的例子，就会告诉你这样很莫名其妙嘛，所以这个才是你正方真正最大的运动成本。所以这场比赛很容易处理成，但整个东西都弄完之后，正方说呢，我有没有厉害？没有啦，我有没有成本？有就法甲，就法成本，我有没有优势？可能就变比较简单嘛。那可是他一比较起来，我觉得很容易会被正方抢走。我觉得这是反方在打这个题目的时候非常要注意的部分。那再来第二个问题就是，我觉得不知道是因为正方讲不够还是怎样，上一场反方也是遇到一样的问题，就是在正方后面有一个倒退举证的这部分，我觉得反方其实太晚去处理到，到结辩才处理。其实这个我觉得有讨论空间，完全不讨论就变那么利益。可是第一个是反正倒退举证责任，为当然是问为什么要倒退举证责任嘛。第二个是这个保护期要多久？我是不是检举是一辈子适用？举个夸张一点例子，我是不是可以去检举我的老板？我是公务人员，我的老板因为他上班的时候开公务车去接小孩上学。所以一辈子我就不会被考级打赢的，是这样子吗？那他保障范围有多大？是保障到我在这个身心，我这个公部门直线管道都没事，横向管道都没事，还是直线横向都没事？例如说我跨部门之后，我会不会一样受到阻挠？我身心会不会受到阻挠？这个他们保障范围多大，还有时间多久？我觉得这都是需要去被讨论的，或者是这样的保障会不会被拿来被滥用？还有你后面想讲的，这是不是会影响到行政机关应有的身兼的裁量权，造成对其他的不公？这也是后面可以去讨论的。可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如果拿出来，加上今天正方其实没有很清楚把这个变成他们很必要利益的时候，这个东西会变成拖垮他们的一个很大的利害。因为今天正方就是当小利，我无利小利哈，所以这个利益很不明显。所以如果这个地方能够把它凸显出来的话，我觉得正方很有利。那这是对双方的一些建议啊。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再问我。谢谢大家。而且下面他还有地方打，加很多，对，要怎么？